大家好，我是小徐。昨天晚上我们一直牵挂的小白，他的孩子已经顺利的生下来了，一共生下3个孩子，2个男孩子，1个女孩子。从凌晨2点10分开始生的第一个狗宝宝是一只白色的，然后到3点45，基本上3个已经生完了。生完以后，我就是给他用那个温水擦身上，把身上给他擦了一下，给他搞了些羊奶粉，还有那个鸡肉吃，收拾一下他生完的卫生，就是把房子给他好好的收拾了一下。大概收拾完是5点半、6点左右吧。然后收拾完以后，我就是自己开了点开水，现在搞到7点多了，应该是一晚上没睡。眼睛都红了，今天太困了，我准备一会儿休息一会儿。这边呢就是录了一下，就是小白现场生孩子的视频，来给大家看一下小白的宝宝，然后希望大家能够喜欢。现在给大家看一下小白生孩子的视频。现在是第3只，现在是第3只。有妈妈好，有妈的孩子像个宝，投进了妈妈的怀抱，幸福享不了。没有妈妈最苦恼，没妈的孩子像个草。给大家看一下，这是小白的3个孩子，他3个孩子个头还挺大的，看肉嘟嘟的，2个白色的，1个花色的。这一晚上过得真慢，我特别担心他。
她生孩子痛苦的样子，她真是一个伟大的妈妈。她让我看到了母爱到底有多伟大。虽然我记不住我母亲的样子，但是我看到她生孩子的时候，我真的感觉到母爱就是特别强大吧，那个起点还带一点。然后也感谢这一路支持着陪伴着小徐的家人们，谢谢大家。